喂，麦克风测试，麦克风测试。今天很高兴哈，我们要来上第3课论圣灵。那会慢6秒钟左右。我说你讲那本1920年那本书名叫什么？在广播上听不太清楚。你有讲一个福建省的地名叫做高龙书是现在查不到吧？在厦门的外海，离差不多1公里啊，拢有船咧往来。怎么写啊？高龙。古代的古。古。哦，鼓浪屿。鼓浪屿。哦。鼓浪屿伫中国的中国史内面，都不止像，我对最简单的讲，钢琴密地。钢琴。我们今天一楼有那个消防设备，它可能要钻个4个洞吧。鼓浪屿，中华人民共和国啊，要将鼓浪屿申请为世界遗产。真的哦？因为啊，1942
门开始进入一个外国传教士，三个主要教会，一个英国伦敦传道会，一个英国长老教会，甲咱台湾相像，一个迄个美国东正教会，因即摆合作一个教会移民大会，因足济拢我住伫科隆市，伫遐开始8月2，咱袂开始啊，但是伫遐主要推广，推广甲从社会嘛咧用8月2，所以伊个科隆市有足济庙上济，礼拜堂上济，病院上济，女学上早，中学上早，差不多。看历史记录，所以伊提去申请，袂过啊。8月2，是中国开始迄个拼音的开始。因即摆咧用汉语拼音。就是咱即摆看忠孝东路迄段拼法汉语拼音，迄个拢对8月2来啊，一直改变，上早的拼音。最近去读一篇科隆书遐出来物件，嘛是真早就讨论，伫遐讨论一个，咱足济较重要个咧讨论。想说科隆市是德国科隆吗？不是厦门科隆，找不到，原来是鼓浪屿。科隆市啦，迄个庄文生物司令知吧？早伫东海做过校长。庄文生因爸爸日本时代，因爸爸做过日本的教会的宣教师去科隆市。庄文生是3岁伫科隆市出世。尾仔伊转来台湾，台湾新人，伊伫美国读2个硕士，来东海做校长，去中原做校长，等伫遐退休。做过世界展望会会长。他应该比李春旺还要早吧？早太多了。对啊，我只知道我那个时候，对啊。有我嘛真介意无书讲的迄个书上有提到那个，田狗啊水去互迄个一只狗啊，踢掉咧啊袂通，甲性性袂相通，迄个譬喻啊，真清楚对。今日校军长还袂到吼。
咱今仔日人数剩一半，因为今仔日有补班啦，吼，端午节补班啊，还有节仪的音乐会吼。好，安尼咱时间已经到啊，咱就来唱诗歌，请咱献开圣诗261首，求主驾驶阮祈祷吼。好，咱来唱这首261首吼。我来起个音哈，求主驾驶阮祈祷，应该是这样唱吧。啊，咱来3、2、1，来，求主驾驶阮祈祷，我踏群前对你头，信心那坚定，听你声音甲命令，求你阿罗听阮祈祷，你的行义谦卑求讨，阮若所求。暂愿明在你旨意，真使命轻了真理，天国成港湾有份，感情互因保主。求你坚固你生活，做光灯带人返回，无人知捌主耶稣，我主因带行。你的
这首歌吼，求主教示咱祈祷祈祷的目的就是要互咱甲主搁较近活，会当搁较捌主耶稣，并且伫祈祷当中有圣神来甲咱引带，互咱会当学主的模样吼。好，咱来甲第3节、第4节搁唱一摆吼。求主坚固你心怀，最更定错人挽回，无人在捌主耶稣，无主引带行我路。头做伙来祈祷，感谢主，互阮众人拢将信仰的装备看做重要的，会当更加互阮来亲密主，互阮伫传福音的时阵有装备有真理。主啊，阮知爱慕你的律法的人，就亲像一丛树栽伫溪水边，照时结果子。叶仔嘛袂打去，求主帮我赞阮伫今仔日，阮要审查家己的心，有结连甲主结连做伙，有甲圣神相通无？看阮家己有啥物罪恶，亲像污秽的面，在塌入阮的心，互圣神袂当充满，才互阮袂当结圣神的果子，就是仁爱、欢喜。和平、吞忍、温足、良善、信实、温柔、节制。求上帝互阮有智慧，我们要努力跑走，来争这个阮的活命会当得到胜利。无有倚靠别条路，只有是尊叹主耶稣所教示阮的活命的道路，就是。甲天父交陪，努力读圣经、凡事祈祷，并且来倚靠圣神的引带。求主保守张牧师以满有圣神的高抹，甲活泼生命的见证，来带领阮众人伫今仔日下晡的上课甲操吹，保守阮每一个人有饱足的精神，甲精英的心来领受。阮来感谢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好，咱下面的时间就交予张德林牧师哈。
大家平安，真欢喜，搁一摆甲咱六正兄弟伫遮见面。咱今仔日要讲的主题吼，不只要紧。我相信啊，真侪人可能对这个问题有古早有一寡感觉有一寡困难，有一寡感觉看到的现象无法度理解。我尽我所会，伫即点半钟的内面，甲大家做一个说明。了，我想今仔日咱会使浅较换一次也无要紧，因为还佫有问题的即部分。所以咱若浅较换的时阵，我想我中午就莫休困，一点半钟讲了，然后咱才休困，休困了才来应答众人提出来问题，安尼好无？讲点半钟，直接讲点半钟，才休困。迄个后壁这问题解答安尼，我大概用这个方式，咱来进行。我今日要讲的，第一，我讲义已经印互大家所以大概迄资料拢有啊。我伫乌邦有小可将我的讲义搁较缩搁较简单互迄个我要讲的迄个筋骨，互伊搁较清楚咧啦我头前前言我有写一个名称的问题，是我的讲义内面无写。我伫遮我先讲我尾想即个有哪会讲，即个无讲，大家可能毋知我请教大家东正教翻圣神是安怎翻？我安尼讲啦，我安尼讲咱即摆伫中文内面，也是讲伫台语内面，咱拄到的问题有人翻圣神，像长老教会；有人翻圣灵，亲像外省教会。甚至搁较早伫景教，东条也是圣神伊翻做风，到底是圣神我安尼讲啦翻做圣神是近代中国的圣经翻译，才安尼翻的。翻做圣神，翻倒转是较有教会的传统、教派的传统，安怎讲呢？东正教翻做圣神，天主教翻做圣神，基督教长老教会翻做圣神，安尼有清楚咱拢讲圣神，咱真少讲圣灵，原上帝的神甲你三甲伫地，咱毋是讲原上帝的灵甲你三甲伫地。这伫名称的问题，我先小可做一个解说。你若问我讲对一个烦恼较好，我实在讲我感觉圣神烦恼较好啦。因为较袂互感觉是干一种能力拿定。这都是上帝本身神圣的神，伊本身，毋是一种安尼特别什么足特殊的气力，毋是安尼，迄是上帝本身。这名称问题，我先安尼简单讲者。讲翻做风，迄是搁较早，迄是叙利亚基督教传到中国，伫迄个东条时，因甲翻做风，迄有另外一个因素。不过大概来讲，大概就即摆就是主流，就是这两种翻译。毋过伫东正教、伫天主教、伫基督教、长老教会，咱是拢翻做圣神。我开恁讲的是，我原来依原讲圣神，因为我都讲阮是我嘛感觉头拄我有表明，即个翻译是较妥当，安尼翻译嘛是较对的安尼过来，可能伫前言的所在，我爱搁解说一个问题，就是讲圣神是自罪啦要安怎了解圣神？咱先了解伊到底是啥人啦。我讲伊一开始我就安尼写伊是三位一体中的圣神上帝。所以伊是上帝本身。我搁讲一摆，伊是上帝本身，伊毋是简单一种能力拿定。这点咱一定要记号清楚。有人咧了解圣神的，咱了解就讲我足特别的能力，附着我安尼，迄个感觉安尼。毋是，伫圣经起头咧写的是上帝的神啊，起头创造的时，
上帝神的参与伫创造的内面。你去看创世纪第1章第20，伫遐圣经就出现啦。哦，伫阮即个翻译这本现代台语译本《创世纪》第1章第20，阮就翻做上帝的神。哦，好啊，进入讲圣神是上帝本身，你有啥物根据？啊，我进入第一，我来讲一寡圣经的根据，甲一寡信仰个别的根据。啊，咱来看圣经的根据吼。头一句，恁会使看我的讲义啦吼。马太28章第18节到19节，写讲耶稣对耶稣进前对因讲：天顶地下所有的权柄拢赐予我，所以恁着去，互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爸囝圣神的名，教因行洗礼。所以这个所在咱足清楚的，圣神、爸囝圣神教因洗礼，三个是摆做伙，这拢是咧指三位一体的上帝，圣爸上帝、圣囝上帝、圣神上帝，这是三位一体的上帝，是非常清楚啊！这伫马太福音书是已经真清楚摆伫这个所在。咱去看一句吼，这句恁头大概伫礼拜时，拢总会听到吼。这做牧师的人一定爱会晓。我甲大家讲吼，我拄过一个牧师袂晓足倒，讲一个伊新去到一间教会，讲要到2个月，我感觉奇怪啊！这牧师他尾啊足倒拢咱像咧带人祈祷安尼。尾我还讲，你尾啊你是牧师呢，你爱足倒呢？还讲足倒要安怎足倒？第一，毋是基督教的家庭出世；第二，可能训练也无啥够。伊毋知伊若放牧了后，伊尾啊是爱手举起来，甲大家足倒啦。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帮助，甲恁正大家三甲伫地。伊袂晓，我真正拄过，有即款的牧师。哦，啊，即句足清楚的，哦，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主耶稣基督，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帮助相通，甲恁正大家三个伫地，三位一体，清清楚楚摆伫个所在。啊，即句圣经对出来，恁小替我解一下吼。哥林多后书13章是13、10节对，我写14、10是毋对，吼，真实的，我迄个甲解开。后来，过来第3句咱毋免看，咱跳过吼，咱过来看并快迄个看后壁页吼。咱看第4，迄3个跳过，咱看第4。圣经中有几啊摆提到讲圣神讲话，也是讲咧提起圣神的主体性。什么叫做圣神的主体性？我举一个例来讲啦。哦，咱讲毋通互上帝神担忧，你毋通做歹。咱若假使讲纵行礼拜。咱即摆毋知抑阁有，咱导演教会抑阁有纵行礼拜哦。青年要做兵的时，啊去因厝礼拜讲纵行礼拜。即摆较少听啊吼。咱的时阵拢嘛，你比我较济岁。咱的时阵拢嘛做兵拢嘛去家庭纵行礼拜啊，吼，啊，就是安怎要纵行礼拜？你听讲伫做兵的时学足济歹习惯的啊，食薰啦、啉酒啦，吼，啊甚至安尼。啊，这去无应该去的所在，啊，纵行礼拜，大家伫遐为祈祷，安尼迄落。这我感觉咱教会足好的传统咧，这拍算是足无彩的，真正是非常非常无彩。我还会记我纵行礼拜了吼，弟兄德牧师用一则圣经在鼓励我，啊，等下我做兵了转来吼，佮招教会人来阮厝迄个家庭礼拜，迄天坐80个。阮厝的客厅是细细啊，坐到2楼去哩。啊，戴牧师用讲一个，我要去的是迄段圣经在讲道，讲我平安转来迄个讲道。啊，我感觉迄个真温暖。教会哪一个家庭，时时有人伫祈祷会时为你祈祷。啊，我想讲，哦，做兵的时安尼，好佳哉无落入迄个真可怕的迄个试探，
后壁有人用祈祷甲你听掉咧呢，毋是你咬呢，吼，是上帝特别怜悯的，吼，听正人祈祷，吼，啊，像这讲圣神，毋通互圣神担忧，圣神是有主体性，这爱注意吼。啊，比如讲圣神用讲袂出的吐气，啊，来替咱祈祷，这嘛是咧强调圣神的主体性，就是讲圣神是圣神上帝本身。伊毋是单单一种能力那听，吼，啊，这我要真清楚来伫这所在来讲，吼，啊，圣神，这个主体性哦，真清楚，就是讲圣神是有位格，位格咱若听无清楚啊，人有人格啦，上帝有神格啦，吼，迄就是讲一个有主体性的一个存在啦，吼，好，这较看的新的问题，啊，咱就到这个所在。暂时安尼停者，简单将头拄仔所讲的看起来，就是伫圣经的中间，真清楚表达爸、子、圣神三位一体的上帝，伫圣经已经拢有记载，毋是咱后壁发展出来，嘛毋是安尼凭空大家安尼捏造的，伫圣经内面都有。咱逐礼拜线，咱的牧师拢用三位一体的上帝。甲咱三角地地，安尼咧甲咱作到，哦，这伫经文内面非常清楚，哦。过来，咱去看信仰告别，信仰告别就是讲，咱初代教会一直到中世纪，一直到尾啊，足济时代拢有做无相像的信仰告别。咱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嘛是有咱教会的信仰告别呢，咱知影无？新圣寺的头前，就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的信仰告别，哦。迄是拄着一个特别的时代，啊，提出来特别的信仰告别，信仰的说明，历史，现在的人，未来，讲出阮的信心甲愿望。我感觉长老教会伫迄个时阵讲遐话，我是感觉是对的。哦，好，迄暂时莫讲，咱来讲看信仰告别。啊，咱若讲到信仰告别吼，有两个信仰告别最要紧的，一个叫做尼盖亚圣经，啊，咱翻做中文做尼西亚圣经。迄个台语吼，读做尼盖亚啦，吼，啊，中文是尼西亚啦，吼，啊，也是西字迄字吼，有诶读做，迄较读做课诶音嘛，所以读做该无要紧，尼西亚也好，迄个尼盖亚也好，即个圣经是足早，是公元381年。啊，就已经成立了一个圣经。这个圣经要紧到什么程度呢？今仔日你会看到长老教会信仰告别，你会看到文路会信仰告别，你会看到天主教 trend 16世纪的信仰告别，你会看到东正教的信仰告别。不过你真少看到一个，他普世教会拢总说 OK 的圣经是嘞。对一个圣经是东方教会、东正教、西方教会、天主教，拢同意。宗教改革前同意，宗教改革后啊同意的圣经是对一个尼西亚圣经。啊，你讲啊，使徒圣经咧？使徒圣经吼，西方的天主教承认，东方的东正教无承认咧。哦，咱一直读啊，我信上帝全能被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咱是讲，这是全世界的圣经，毋是的，是天主教这边甲新教咱拢同意，毋过伫东方的东正教并无同意。啊，所以你也看讲这尼西亚圣经看偌要紧就好，哦，啊，这是普世教会不管你对一个教会拢接受的圣经。啊，我读互大家听，我讲义有写啦，吼。这我是安尼写啦，吼。伫尼西亚圣经内面安尼写讲，我信圣神，赐性命的主。啊，那台语咱就会甲翻做赐活命的主啦。圣神是啥？赐咱活命的主，赐咱活命的上帝。哦，啊，这真要紧。我信圣神，短短一句话，
就肯定圣神的神性，啊，佮告别圣神是赐咱活命的主。所以换一句话来讲啦，吼，咱人若伫这所在，咱具体人的背后有一个上帝创造咱人。这个圣神毋是下伫生而下这部分，是伫上帝这部分，是上帝这个位阶，伊是创造者上帝本身，伊是圣囝上帝甲伊三角结连，这真清楚吼。所以讲我信圣神赐活命的主吼。伊毋是属伫咱人的这部分，属伫上帝的这部分吼。这是我头头讲尼西亚圣经，再来咱来看使徒圣经。使徒圣经咱拢会晓，咱差不多拢会晓背啊啦。我信上帝全能的主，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17女玛利亚出世，伫本丢比勒多人来受苦，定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3日对世人中国我就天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信佮共同的教会，圣徒相当多，下面肉体故我永远活命阿明。这我甲大家讲吼，我4岁就会晓背啊。阮家己拜恩教会吼，超工叫阮老母甲我讲，叫我去讲台顶头4岁时叫我背互大家听，要甲大家讲4岁都会晓啊，恁遮拢袂晓。那我即摆倒转来使徒圣经，头拄我讲使徒圣经是西方教会承认俩，迄个改革教会承认，但是东方教会并无承认。不管使徒圣经永远是真重要的一个圣经。伫遮你来看，我信上帝，真对哦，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就了。我信圣神嘛真对，我信圣神，信个共同的教会，这嘛真对。就讲。中耶稣基督讲一大堆啦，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17女玛利亚等等遐长，是安那圣爸、圣囝、圣神，迄文字的分甲无平均，恁知影啥原因无？圣爸差不多无介长，圣囝足长的，圣神一句尔，我信圣神就了，是安那样呢？因为迄阵拄着的问题是对圣囝帮着的问题，咱即马拄着的问题，较是圣神帮着的问题，所以咱即个问题较想要了解。要讲一个专题，讲耶稣基督是一位吼，可能较无遐趣味。讲要了解圣神吼，甲伊所做的工，足侪人足趣味的。时代问题啦。我阁讲一摆，就是讲，使徒圣经成立的时代，迄个时阵。有一个阿流派、阿流主义，因承认耶稣是神，毋过因无承认耶稣有肉体。伊讲耶稣是一个影，伫世间迄个影走来走去。人讲顶是咪加迄个人咧？伊讲迄是幻影啦，迄是一个影叫定伫迄所在，无影是耶稣有身躯啦。受到希腊哲学的影响，想讲人若肉体是垃圾的，灵魂是清气的。耶稣闹肉体，耶稣都无成神啊！迄款人会贴下思考，影响因怎啊讲？安尼耶稣无身体，伫世间咧行，敢若是一个灵魂伫遐烧来烧去安尼。伫教会开会时讲，即款讲法毋对。耶稣是神，耶稣也是人，全神全人，毋是半神半人。伊迄个伊是神。伊嘛是人，伊彻底底是上帝本身独生囝来伫咱的中间，伊彻底嘛是一个人伫咱中间活过。这是基督教足奥妙的所在，道成肉体的教义。这是使徒圣经。咱使徒圣经单讲一句尔，我信圣神，这嘛足清楚的啊。圣神是我个别，伊是主的一个对象。伊毋是即个受创造的即部分，伊是
甲上帝摆共位阶的迄部分，哦，这是真清楚的代志啦，吼。来，咱到这所在告一段落啦，吼。咱对经文看，爸囝圣神拢摆做伙。咱对信仰个别来看，不管是弥赛亚圣经也好，还是讲做使徒圣经也好，拢差不多分做三节。啊，伫遐咧个别咱的信仰，吼，啊，咱是信三位一体的上帝，吼。来，啊，到底圣神的工作到底是甚物？哦，这咱就爱好好认捌啦。阮最近2021年印出这本，阮翻圣神做为助者。这当然有参考足济解说，有看足济新的圣经翻译。古早翻做保惠师，即阵咱个翻做为助者。这为助者，咱真清楚，就是讲圣神本身的工作是创什么？安慰帮助嘛，安慰帮助嘛。圣神本身的工作，伫咱的生活中间，咧甲咱安慰，咧甲咱帮助，迄位就是圣神本身。比如讲，我举一个例啦，吼。圣神是帮助者吼，宴灶啦吼，今日宴灶大家知影啦吼，出巴啦啦、出桌啊，宴灶啦吼。宴灶附近有一个滚水庄，就迄个什么，有迄个水拢会冒，有迄个硫磺啊啥安尼，佫会出迄个所在。滚水庄伫日本时代吼，有一个基督教家庭吼，伫遮受足大压迫，吼！为着即个压迫，因怎啊搬去南亚坑南主，吼！无拍算讲因为搬去南亚坑，同啊闪开一个足大灾祸啦，吼！即个故事是安尼来啦，吼！一个叫做曾明，因囝做曾乐，曾明甲曾乐吼，即早期教会的人啦，吼！因参加布道会，伫布道会中间举手决志，信耶稣，来信主。毋过伊伫滚水庄吼，算讲迄种传统的迄个宗教信仰啊，看因去信耶稣都袂确实，就甲因摆脱啊。因人真善，若想要去对人做工，人就无要互伊加入。因讲无阮家己来做一个小生意啊，人嘛无爱甲买物件。因为咱日子都袂过哩啊！甚至佫有人要甲害，怎要甲害？附近较早台湾还有土匪啊，吼！土匪啊，有人去甲因通报，讲迄曾明甲曾龙吼，因爸仔囝最近得到一笔足大笔的钱，你去甲抢，吼！绝对有钱。伊若甲你讲无钱，一定甲你骗。伊若甲你讲无钱，我甲你教一步。靠紧哦，那个剁个长，伊绝对讲出来。迄贼股啦，甲遐贼仔都，规阵10几个人都准备要来撞落因厝要甲抢啊！无拍算，我中间去半路去拄着一个滚水庄的人。迄个人讲恁是要对啊？都要恁滚水庄啊！恁是想要抢对？我都听讲有一个庄落，讲最近趁钱足发达的啊，无影啦。迄个庄面甲庄落，迄送到去互鬼掠去，迄无迄个代志啊！恁转去来，迄无可能去了，安尼闪开一个灾难。有一天吼，爸仔囝两个伫遐咧家庭礼拜，读到马太福音书，讲你们要灵巧像蛇，寻良像鸽子。这对咱来讲，足世上经文嘛，无啥物嘛。毋过圣神伫伊心底做工，因对迄个经节特别有火热的迄个反应。因来
爸仔囝哪伫遐讨论？咱若继续搁带军水这个所在，人无要互咱食，无要互咱做工、做生意，无人要来买，啊，就等于要断咱的后路啊嘛。安尼变哪？宁可搬咧别位，搬来南仔坑，搬来南主安尼。决定我搬去南仔坑，无拍算去到南仔坑了后，家族大复兴。啊！伫南仔坑做足好足好的工吼。啊，我讲这个故事吼，甲我拄着的一项代志嘛，足趣味的啦吼。就是讲，我有一摆去考一个迄个高雄师范大学的迄个硕士论文，啊，迄个考试的迄个人吼，是迄个南仔坑教会的人，姓林秀峰。啊，你南仔坑教会的人？啊，恁教会装落的囝儿孙，敢也有伫咧？啊，伊安尼甲我讲，啊，我就是伊的外孙女啊！伊讲，我就是伊的外孙女啊！我讲，啊，恁是安怎对军水庄搬来甲迄个南仔坑？迄个故事你敢知？伊讲伊毋知啦。所以我讲教会内的故事吼，爱一代一代传落去。这才3代尔故事都无去啊！我讲，迄册第什么册名？差不多第几啊？伫中啊，啊！伫迄个内面，佫有摕到你的名，恁的姊妹的名，拢摕得出来。哦，啊！恁咧对迄个所在啊搬出来，啊！恁好佳哉，恁外公有搬出来，若无恁外公搬出来的3日后，军水庄出大代志，出啥物大代志？1897年。台湾史叫做阿公店事件啦，就是讲有一个日本的迄个宪兵啦，毋知影巡逻的时煞去落单啦，啊落单的时阵，可能一个庄民吼，则想办法甲伊杀死。哇！日本兵绝对无咧用阮哩做即款代志啊，啊，就来查，什么人杀？爱讲出来，大家拢毋讲啊，哦啊，大家都互相安尼暗砍啊，无要讲，日本人足歹。怎专超征呢？专征的青年啊、壮年吼，甲赶入去前厝内面，啊，迄个辫子吼，规个拢甲绑做伙，啊，灌汽油，啊，怎规个拢烧死，放火烧死。啊，这样代志真紧传到南仔坑啊！庄落这个家族讲，啊，毋好甲再阮3工，迄个3工前紧搬出来，啊，若无我嘛出代志。所以我讲像即款的故事吼，恁爱阁讲咧，无后摆拢无人知影。恁的家族是对你读大圣经，要驯良像鸽子，灵巧像蛇。恁的家族是对迄句圣经得到改变的。哦，恁啊无恁是安怎变做今仔日伫南仔坑的庄稼，恁拢毋知影。哦，啊，这就是啊，帮助啊，为助者啊，性情伫迄个时阵做帮助的工作啊，互因读圣经是特别心火热啊，啊，伫遐对因有帮助，安慰。我有一摆伫厝里啊倒咧，咱无代无志，啊心中怎一直安尼，气安尼无爽快个。啊我甲踢迄个，咱就救心迄细粒啊，啊甲含咧，佫袂好，医生讲倒甲含第2粒，哦，倒甲含第2粒，啊佫袂好，佫咧疼，好，我紧敲电话，互阮教会一个执事咧开计程车，我讲信中啊，拜托，你紧甲载去马开。急诊室，我有问题。啊，急诊室所有的检查了，我无要回转去啊，带迄个加护病房。我这世人头一摆啊，到目前为止最后一摆会带加护病房就是迄摆。啊，我是安怎对即个带加护病房遐有感受？我平时就足爱吟圣诗啊，啊，这是我这个年代的囡仔吼。
我细汉学音乐，啥物拢对教会学，甚至学翕相，学即个啥物一寡迄足特殊的迄落，教会有人开即个班，开迄个班啊，我拢伫教会学的。啊，对迄乐谱嘛，毋是对学校的音乐课学的。我足细汉就伫教会入，啊，就参加圣歌队，啊，就就自然会晓啊，啊，拢伫教会学习的啊。啊，即个吟圣诗真自然是安尼，我伫细汉安尼吟，啊，感觉圣诗的 melody 非常好听。啊，我倒伫遐的时阵，毋知影上帝特别安排伫我的隔壁间有一个可能嘛是基督徒，啊，放迄音乐是圣诗的音乐，轻音乐。哇，迄平安甲受疼惜的感觉吼，我到即摆想起来就感觉足安慰。迄个困难吼，我真歹安尼讲，你爱家己去体会。伫迄个感觉无助的时阵，啊，家己毋知要安怎的时阵，你实在感觉阁有帮衬者甲你相共伫地。最好朋友就是耶稣，担当罪过甲烦恼，真正咱有大大福气，万事拢通对伊讨。心肝常常喜乐平安，道道跨入艰苦事。这是对咱袂有轻信。袂有放心交托主，这拢我细汉背的。我感觉囡仔真正爱回来教会啦。我细汉背到即嘛无袂记哩，包括四道圣经，吼，这对咱会有足大帮助。这是安慰帮衬，所以伫即个现代台语译本，咱即马甲翻做为助者，辩护。啥物叫辩护？辩护的意思较早翻做保惠师。啊，这是啥物意思？人有一天要转去上帝遐受上帝审判，哦，你所做的代志，你做对毋对？啊，对做了有对教会有帮助，对社会有帮助。有一天咱要伫上帝的头前审判。啊，若是犹太人，伊讲有一个辩护者，迄辩护者是啥物？律法，行律法，照律法来做代志，律法会替伊辩护，讲这个已经伫世间守律法啦，所以的罪拢总得到赦免。啊，咱拄仔毋是。咱讲辩护者毋是律法，辩护者是啥物人？辩护者是耶稣。耶稣讲，伊已经伫我的血内要得到洗清去，所以以前的罪拢已经受赦免，但已经进入伫上帝的国。咱的罪已经伫耶稣的血完全得到赦免，这是耶稣是辩护者的意思，耶稣是保惠师的意思。这个圣事是保惠师的意思，哦，啊，所以这个辩护者较早翻做保惠师，是咧讲人有一天到上帝遐会受审判，啊，迄个替你辩护的人，伊会安怎甲你辩护？伫宣教，伫包括旧教嘛是啦吼。咱一生到最后面对上帝时，替咱辩护的人是耶稣啦。啊，耶稣就是讲啊，咱伫世间所做一切，伊用血甲咱洗清去，吼。所以上悬的一个辩护啦，吼。啊，伊亲自为咱答辩啦，吼。所有一切罪恶，拢已经伫伊的血内面得到洗清去。啊，这是真强，阁有力的辩护啦，吼。最后一个吼。鼓舞啊！这我讲一个我个人的故事互大家听啦吼。我细汉时的成绩袂歹，大概会使去问我的厝边啦吼，也是我的主日学同学吼，会当证明讲我细汉一年拢总第一名，啊，足戆眼头啊！拢啊拍，啊，我想啊，恁遐拢有数目，拢有2、3、4，啊，我哪拢甲拍，啊，都第一名，哦，
啊，所以阮老爸啊对我就开始有安尼狂思妄想。这个囡仔敢有读册吼，后一日爱互伊做啥物？医生。这台湾人哦，最爱囝做医生的，都讲会记你哈，你叫做张医师哈，你毋是张德林尔，你人袂记你。哦，阮老爸就抱这个面梦，我读到小学、中学、高中，我感觉讲，我敢若毋是对物理、化学、对医学较遐有趣味咧。当然，高中咱无读医学迄个物件啦，毋过我对迄个物件敢若无真趣味。我敢若对文学、对历史、对哲学吼较深刻。啊，到高中咱知影，那阮即个会人哦，我无读高中啦。我迄阵叫初中啦，哦，我若讲了就知影讲几岁人啦。我迄阵叫做初中，啊，阮这读过初中的人哦，到高中要考大学，迄个时阵高二吼爱分组，社会组甲自然组，即摆嘛安尼嘛吼，现在也是要分组嘛，对不对？吼，啊，社会组甲自然组要分，我到即摆。永远无袂记你这样代志。阮老爸讲，你读自然组吼，我说毋是爸，我要读社会组。我到即阵无袂记你这样代志。阮老爸3工无甲我讲话。啊，那你做老爸，你要安怎处理？你做老母要安怎处理？是要照老爸的意思，要照囝的意思？这另外另一个请专人来讲啊吼。哦，我事哦，才即摆咧回头咧想，我即摆做老爸，甚至去做阿公啊，恁拢看过阮的孙哦。我才小可会体会做老爸人的心情。老爸自然有一种足主观的期待啦。迄主观的期待无一定适合你，啊，毋过伊真正就是安尼想。啊，我讲我著要读迄落，阮老爸3工后主动甲我讲话，好啦，互你读社会组啦。毋过会记哩哦，阮迄阵毋是第一类组、第二类组、第三类组、第四类组，阮甲乙平等的啦。啊，考定组哦，考国际贸易哦，考法律系哦。阮迄阵是先填志愿，哦，毋是即摆后填志愿。阮先填志愿，啊，阮志愿哦要交学校就知影讲阮这有诶可能甲家庭有问题，拢爱摕互家长转因啦，才会当摕当来交。阮老爸看我摕1组诶单填志愿，阮老爸讲好，我最后让步，你考1组。你莫甲我写中文的，我头到尾拢写中文的，拢附起来，该写外文的。阮老爸足典型的啊！我迄阵是感觉阮老爸哪遐无理解我，平时咧甲伊讲话查遐清楚，伊头壳底间一心咧想讲，这个社会大概看什么较好，啊，就自然迄就好。到尾啊，是记赞袂调，拢当要填中文系时，阮老爸甲我问一句话，我到即摆嘛还会记咧。你读中文系是要创啥？我想，咱做家长的人自然会安尼问啦。啊，迄阵哦，为着要互伊心较好过啦，是讲啊，袂晓讲，我会当看出我的未来啦。我著黑白甲操单，要做教授啦。哦，啊，阮老爸听来讲，哎呀，做教授有咱袂歹咧吼。那读中文系当做教授，也不错啦。好啦，你要行那我著支持你安尼啦。后来我读中央大学中文系，1年到4年毕业了，啊考东海中文系硕士班，考无调，我做兵迄年第一摆考无调，考院官考无调，抽做兵金马奖，去马祖栏杆，啊。去佫派一个风声上歹的，迄连长讲上歹的连长，哦，我着啥物款的迄个恶梦哦，伫迄时拢对啦。
所以我毋知影安怎啦吼，就是讲，阮咧医馆也无调，研究所也无调，啊，我迄个行李较早拢用我篷布吼，歹咧，啊，即个开口笑迄个船哦，落来啊一步一步行，我一步一步行，一步一步甲上帝祈祷，主你要引带我到倒位？我将我头前的路拢交伫你的手，帮助我，扶持我。我炸一本细细本的圣经，拜因教会送我，新约圣经，啊，随时第二六底。吼，迄个连长若黑白骂吼，骂甲圣灵共要压起来吼，找机会紧读新约圣经，就下面你的对敌。哦，啊，去到做兵哦，哎，有够趣味。分去到迄个李伯伦，物件都还未下好咧。随迄个传令兵就讲：“哎，今天刚来的大专兵啊，辅导长有请啊。”哦，阮六个人听，哦，迄真去到兵啊，迄兵啊营，听着讲辅导长迄足大呢。啊，讲辅导长要找你讲话，去个拢无去，紧款款的来见辅导长。啊，辅导长就哦讲一段话啦，吼，啊，平安来，大家平安倒转去，这拢真好啦。哦，不过耍咧就无介好，我到最后嘛印象足深的。讲吼，等一下哈，你们6个人哈。张德霖、张荣宏留下来，其他4个请回去。啊，当时发生什么代志啊呢？我请做兵来到这尔，虽然那个用点油做记号，张德霖、张荣宏，跟阮2个姓张有问题。哦，啊是阮2个拢家己人，家己人听我较歹呢。啊，到底是安怎？等下才知影。我来讲，阮。6个讲，阮2个无加入国民党。我毋是讲国民党歹话啦，即摆国民党毋敢安尼啦。啊，迄个时阵真正我拄着就是安尼啊。啊，就讲国民党偌好，拄偌好。我相信国民党要出来是足侪为国民党牺牲的人，我相信绝对有迄款人。不过若我面头前看，即个敢若无啥成，我会当学习的人。讲好哦，你若加入国民党哦，我这偌好康哦，你若要出国哦，安尼加偌无困难咧，哦，啊，我想，那国务人要入党，那用这款方式，佮卡定佮较含，讲一步，阮2个人拢无反应，因为安尼啦，拖底我摕50块迄个马祖钱吼，我下咧，恁2个想看卖啊咧，卡定才甲我讲，然后恁。这2张表吼，恁2个摕转去填填咧，啊填好吼，交我，啊交我这50块哦，恁2个摕去分，吼，啊买马祖酥，马祖酥就像那沙琪玛迄个物件啦。我真正切心，孙中山建立的党，甲25块，我甲伊的想法完全无相像。哦，啊这，你要出国较袂共人要许啊，这偌好康啊，偌好康！我奇怪，我都毋是安尼想的呢。你无叫我抛头颅洒热血，为了党牺牲啥？他拢讲这。所以伊出去无偌久，就来看阮2个人拢无忝，收咧，好啦，转去啦。后壁有代志啊！我做兵的时候，我学足一才艺。哦，我打过赛，打赛要找啥？张德霖、张荣宏，就拢阮2个就对啦。哦，我迄抱是足惊呢。啊，我伫头前，张荣宏伫后壁，因为伊较矮嘛，我较弱，所以我就倒头前，伊倒后壁。伊讲，阿玲啊，你个较细致了，我讲你家己较细致啦。安尼出来，你若我一个无细致啊，规个拢偏偏倒。啊，其实即马吼做兵吼，剩咧上少年的就迄款代志，剩咧哪会会记咧啥物？啊，迄到即马想起来就足新鲜。我讲我嘛打过赛呢。啊，你若讲爱笑，我做兵吼，伫迄个练吼，互伊安尼叫来叫去吼，叫人。出差足新鲜的，
阮连长伫迄个坡吼，一个坡啊，饲鸡啊，饲土鸡啊。啊，讲部队去伫迄个马祖半年，啊，要倒来迄个台湾，要去部队要驻扎伫迄个南洋遐啦吼。还讲张德霖、张荣打前站，把我的鸡抓回去，叫阮呐将伊的鸡仔掠倒来。啊，伊迄边啊，迄士官长啊嘛，感觉，哎呀，台湾也有鸡啦，你这个鸡在马祖卖掉就好了。不行哎，我这是土鸡哎，台湾也有土鸡啊，哎，这是马祖土鸡哎，哇，这无法度，因为台湾没有马祖土鸡，所以阮就去替伊掠遐鸡啊。阮两个张德霖、张荣宏两个人吼，安尼身躯拼落掠袂着，倒落也掠袂着，迄掠袂着。我倒来学阮老母，阮老母讲戆箭头，迄掠鸡仔暗时掠啦，掠鸡仔去市边啊掠会着，哦，啊，阮咧连长吼双手叉腰，啊，伫咧山骹，笨蛋，追啊，把鸡追累了，自然就抓到了。哎呀，我尾也想想嘛有影呢，把鸡追累了，自然就抓到了。哦，啊，我就想特别讲这个故事，就是讲，伫迄个练内面吼，或这个连长超类似这款的吼，迄实是武甲实是有够艰苦。包括我读册吼，我找时间想讲袂使，我倒来，我甲既然甲阮老爸讲，虽然迄个时阵有一寡意气用事，讲要来做教授啦。啊，我若要做教授，我一定要对硕士班读起啊。读到博士班，我毋才有可能进大学当教。啊，考无条件啦，搁考啊。所以我有闲想办法来读册。恁敢知影我做兵的时，我安怎处理我休假问题？7天若有1天休假，我就将要考试遐物件甲抄到一张迄个卡片顶头，无出去佚佗。我唔敢讲逐礼拜拢无出去，差不多拢无出去佚佗，抄迄个卡，迄个决心真足强的。啊，然后过顿工要出去出操，我将迄卡下倒迄地啊足大个嘛，地咧。啊，出操吼，只8点开始到12点哦，啊嘛出操2点钟尔，所以2点钟就伫遐大家跋筊，啊伫遐咧算牌啊，啊我就找一个树仔骹抽出来就开始读啊。啊人讲啊举光日诶，政治作战迄个训练日咧。我讲，下早起嘛有3个休困时间，一个休困时间10分钟，加起来嘛有半点钟。我用这款心情读，我常常甲我囝讲，你若用恁爸当年吼咧准备研究所迄款精神哦，后咧册读袂好诶。啊，迄阵我决心着啊，即摆若无即条路我若拍无通，啊真正我毋知要怎交代，甲阮老爸交代啊。我用这款方式，安尼来准备。一直到后来，阮转来台湾，后来佫换来到新竹、新庄啊，这个所在，准备到差不多。迄连长吼，咧平时咧讲话吼，歹甲，迄有当完全咱拢无法度想象哦。参我读册，伊就受气呢。伊咧骂人吼，迄五官拢会青做诶。张德霖，你在念书，我就罚你。哦，我读这册啊，惹着你啊！我找休困时间读啊，安尼嘛袂使。啊，我尾啊想，我较会当体谅这款人。你少年时去用掠去做兵的啊，爱无册通读啊，爱看你读册看得足善的。你若对这个角度想，你心就较释怀了。伊袂堪你看讲，啊，恁哪拢遮好命呢？哪有册通读？所以有当时咱若咧气一个人的时候，咱若换一个角度想啦，咱心就放较开了，咱心会较开。啊，我转来到这边，啊，我家己就开始咧算啊，我要安怎保证这样代志？讲我要考研究所迄个时阵拄啊好，我会当请假。平时表现较好咧啊。军事测验6张，考600分，3天。书部做迄个演讲比赛第3名，3天。哦，
替专业的人写大字、写毛笔字3工，欠我15工的假。得要考试啊，我就去啊辅导长讲，辅导长，你欠我15工的假，我特别退伍啊咧，我无几个月退伍。我甲你讲，我真有一个要紧的代志，我要考研究所。我已经换迄个连长，也换杨辅导长啊，吼，你迄个辅导长拢换过啊。迄新的辅导长是原住民的基督徒，加足好讲话。我讲放我5工假，我15工拢总放弃，不行啊！士兵只能3天假啦，不能5天假。我讲我考2天，我第2天的一早8点就要考啊。我前一天晚上一定要先到台中啊。我考东海大学一定要来台中啊。我第2天就考了，差不多5点考了的时候，咱去赶倒来样呢。我这册嘛爱互我摕转去厝里，无这册下底啊吼，已经连长讲看到我这册就准备要甲烧掉的。互我找个时间摕5工啊拄好啦。我15工甲你换5工啊，哪有啥唔好？你不会跟我出事吧？我不会啦，我要去考试的，我不是做坏事的。有那上帝安排哦，一个伊也对我真信任。我不时甲帮忙写毛笔字的专业都拢我咧写吼。伊就讲好啦，点啦，唔通讲啦。考试了，乖乖等来去做，未做了兵。有一天，东海大学批假到，阮连上有一个我足奇怪的人，这个人啥？淡江已经考到研究所，毋过迄个时阵，伊若假使讲你研究所毕业才去做，伊会做军官，吼。毋过伊偏伊都要先做兵，做大专兵，了才转去读研究所。迄个基督徒，迄个陆港教的，看到我的批，竟然甲我偷拆批，看到是东海大学寄来，抽起来，录取有奖学金，有奖学金是什么意思？我迄个时阵，民国64年到66年，1975到1977，迄阵的研究生有1个月拢总有淡薄的补助金，互你生活。我那阵读研究所足稀罕的，所以国家会编钱，互公立学校编迄个生活补助金，但是私立学校无。东海大学看讲，咱东海大学哪会使无？所以有一个校友奉献一笔钱，讲考前3名者，考前3名，1个月补助1000块的生活费。迄个时阵若较欠咧1000块勉强才会当生活。抽出来一看，你有每月1000块的奖学金，安尼我知影我前3名。但是我也毋知我第几名，我就找一个放假的日，就对新庄新庄啊，坐车，我会记得我对海线迄个所在坐，拄到沙鹿，换车到东海大学，到教务处遐，教务处遐头举起来一看，榜首，我目屎哪练出来？插一句讲。爸爸，我开始上路啊！做兵退伍，开始读。我硕士毕业了，恁相信无？恁相信这款代志啊？即摆绝对无可能发生。一个硕士，中央大学叫我转去，你讲哪有可能？迄阵已经一堆博士拢咧出来啊！当然，硕士还阁稀罕啦。不过，博士已经有教堂占迄位，是安怎我会当转去？因为我的老师迄阵还阁做系主任。我4年的时阵，伊甲阮当场伫遐甲所有的人讲：，恁中间什么人将来第一个考调迄个研究所的人，为着要鼓励恁
拼掉，因为迄阵硕士班真正是无介好考，啊，搁去考别人研究所，我无条件帮助伊，互伊转来学校做工作，所以我考掉，随写一张批互我的胡老师，胡老师怎讲安尼？当时请你倒转来报道，这第一间中央大学，就是我后来转去教的学校。你嘛完全无法度想象，还阁有别间，嘛国立的阳明，迄阵在阳明医学院，迄阵的校长是韩伟，韩伟还阁会是个人抢举手，干你一个啊？恁拢毋知韩伟啊 ？OK。啊，玉树秋老师是台湾足出名天池的老师哦，伊教阮诗词曲。啊，天池老师，啊，伊也基督徒，我也基督徒。啊，基于对学生的爱护，可能嘛有基督徒彼此的疼惜啦。哦，伊捌叫我去伊教会，我还阁第三是去伊教会报道，青年报道安尼啦哦，所以对我印象足深的。我一摆敲电话甲请安，讲张德林。我算一算，你应该研究所毕业了。我研究所2年时，我帮你找好工作了。我准备兼课的也不要了。阳明医学院这边我的课给你教，啊不够钟点的，你先兼个行政，等到系增加了，啊你到时候就完全当一个教书的老师。玉树秋老师，我永远记得。伊甲我算好啊，2年兵，2年研究所，你应该毕业了。我已经将工作帮你找好了。伫主内迄款的疼惜甲疼痛，若讲无上帝的神伫咱的中间彼此做工，我绝对毋相信。啊，我甲恁讲，我迄阵啊，这2间头拢无，我相信我会留到东海大学，因为我的指导教授就是系主任。啊，尾啊，我有甲我的老师讲，老师，我同寝室某名人袂歹啦，你较留伊啦。啊，我的老师有留我迄个同学。你即摆若要找一个头，你搁踮国外博士，你嘛找到要5面，搁迄落。阮回想这段路，圣神伫引带，咧鼓舞，一个少年人，爱立志，爱努力，爱照过来，就做一个有见证的人。我家己毋是咧评判我家己，但是我感觉伫迄个时阵，我真正会当做兵的时。休假时，我会使毋免出去，为着要回答阮老爸讲，我真正安尼做。啊，这毋是我熬，事后咧想，圣神伫中间一步一步引带我头前的路，鼓舞我头前的路。所以，咱伫经验着圣神的帮助、安慰、辩护。鼓舞，迄种圣人在做的工，哦，是上帝通过伊的神伫咱身躯顶所做的，哦。啊，第3部分，我想我就来讲一寡历史上产生的灵魂运动啦，吼。我头拄讲一样代志，就是讲是安怎使徒圣经内面讲圣囝耶稣话搁较遐长，因为迄个时阵都拄着都咧辩论耶稣是神还是人，还是。伊也是神，也是人嘛。迄个碰到的时阵，啊，问题是咱这时阵碰到的问题，确实圣神嘛，圣神的问题嘛，吼。甚至足侪人搁敢大声讲，这是圣神的时代。我有当时问讲，啊是谁甲你讲的？谁甲你讲这是圣神的时代？这是圣经记载，啊是上帝启示的。这款话吼，拢按一个团一个，一个团一个，到底是对开始的。啊，到底是安怎来？咱对历史来看卖啊。头一个，或者蒙塔努主义，蒙塔努是一个人的名啦。
原住本是一个地方迄个庙，那咱台湾来讲，就差不多庙的当基迄款的啦，吼，当基倒头迄类的工课咧顾庙，伫遐咧做法的人门头路，后来信耶稣，信耶稣了，伊我先早讲吼，即个历史上的人文运动吼，较常是讲性信问题啦吼，毋是性信无问题，是讲性信，拢常常强调语言、方言甲意志啦吼。我倒转来，头拄我讲门头路是西元156年，伊讲伊受性信的感动啦吼。人讲是你受性信感动，到底是安怎感动你？伊讲吼，性信甲我讲，即个世间物质得要到，这第一个。第二，新的耶路撒冷要伫弗里加这个所在建立。这第二。第三，信徒就苦修禁欲禁欲，独身食菜禁食，通过这方式配合迄个耶稣过来这个运动这叫做历史上头一个用圣神的名舞起来这个运动叫做蒙塔努主义，用伊的名来号名吼。这个蒙塔努主义到尾吼，当然消失去啊啦。迄个时阵有一寡人真正对呢。对到什么程度？你敢知？有的人像就耶稣要过来啊，我财产是要创啊，我规个拢送互别人啊。全家搬去弗里加要听候耶稣过来啊。住伫弗里加，暗时的时醒起来，甲隔壁人问讲：咱是已经到天堂啊？是吧？这是一个笑话啊！咱是到天堂啊！西元100多年的时阵的代志呢，到差不多19世纪，又嘛有一款代志啊。讲圣神佫降临啊，我迄个末日要到啊，要伫什么所在？即款的自然是先知嘛是一大堆一个拢讲话，什么1996叫恁大家搬去什么模拟师啊，什么迄个，迄人甲我佫是朋友呢。我真了我够夭寿，害一堆人去厝啦啥啦，台北啦卖掉，佫搬去迄个所在，咱倒转来遮，佫来到1900块的年，1900块的年这个性情运动佫较强，这个较强是安那？就是开始咧强调讲方言啊，讲方言，讲语言，医治，等等这迄落，伫美国遐就开始即款的运动，这个运动有影响到东方，东方除了讲迄落做山东大复兴，咱可能较无感觉，但是台湾有感觉到受因影响的一个教派，这个教派今仔日也伫咱中间。迄教派就是真耶稣教会，真耶稣教会伫台中是足强的哦。恁知影真耶稣教会台中是真强海线遮嘛是真强呢，因为到阮嘉义，台北，真耶稣教会非常强。迄阵引起真大的混乱，就是因将洗礼分做2摆，一个水洗。伊讲无够，爱佫受圣神的洗。啥物是圣神的洗？伊讲就是爱会晓讲方言。伫基督徒来分做关阶，分做2个阶级，是有受灵洗的基督徒，甲无受灵洗的基督徒。这真正教会都分离嘛。甚至有个教会，咱这规个像嘉义牛台湾教会，迄差规间教会规个拢差用要抽走的呢。对教会影响非常的大啦这差不多是伫迄个年代啦后来这个运动就一直较消风去，伫全世界较消风去。真耶稣教会还佫是真强啦伫美国遐有一寡对主流教会分出来的，因为伫
比如讲，我民族路教会啦，内面有人去参加的，要甲民族路教会舞做迄真耶稣教会管用，民族教会无要答应，无要安尼啊，要安怎伊只有家己出去啊，这台只有家己出去，这人要合集起来，就变做今仔日的神调会、神召会，神调会。台北有神调会，台中敢有？台中也有神调会，神调会啊，台中也有几间？神召会神学院。OK， 因为我知影高俊明牧师因的家族有人伫神调会做牧师啦，这就是较早伫差不多1901年时发生的代志，1901年。我是甲看做第二波啦，有人甲我分2甲3，甲2就是讲，伫顶世纪有一寡时代，开始就有人安尼讲圣神降临，伊就开始倒落，有诶就什么有诶是倒落，有诶就有诶讲会笑圣效，有诶会笑。哇！迄款诶运动足济，甚至嘛影响到原住民所在，咱原住民受影响非常大，甚至有诶走精到所以咱这若无分辨清楚迄真正是影响教会、影响个人足大，迄影响到圣餐的饼用啥代替你敢知？用屎，伊的大便，这真诶代志。酒用伊的尿。嘛有人对，我这真正是糊涂到这款的程度，这就是差不多第二波的时阵，第3波就差不多最近这时阵，第3波这时阵开始伫什么呢？有一寡差不多用敬拜赞美的方式啦，敬拜赞美。即摆较无要分做第一次的喜甲第二次的喜，无要讲灵喜迄方面嘛无咧强调方言即个是讲即个迄个教会复兴教会复兴，复兴啦，即款的名词就哪来哪济即款的差不多第3波，最近差不多近日伫长老教会，差不多拢伫华语教会咧，华语教会差不多，大概拢唱一寡少年囡仔爱唱的歌啦。唱歌的时就身躯会震动啦，会安尼摇啦，这等这代志。这我个人是较保守，我是感觉讲爱细致。安怎讲？我以敬拜赞美的一首歌为例，这款人今仔日迄诗歌从哪里出来？有诶长老教会牧师诶囝，伊英暗写咧，明仔载传咧，明仔载伫礼拜日就唱啊。咱长老教会敢有可能安尼？无可能啊！咱遐圣诗所有每一首，有诶是初代教会，有诶是第6世纪诶，有诶是10几世纪诶，有诶宗教改革诶纪念歌，有诶18、19世纪诶，有诶较现代歌，迄拢爱经过一个会讨论，佮歌词。melody 好听，爱歌词内容对信仰有帮助，爱讨论过，大家共同认为看做好，咱才会当摕出来唱啊！毋是呢，即摆少年我感觉少年要创作，这应该鼓励；要唱也应该鼓励。但是我感觉讲，是毋是着摕去崇拜？我感觉这爱考虑。我举一个例，有一首流行足久的。尾来停起来，我想包括我这款人，伫遐讲，恁真正要注意，这款歌词是影响信仰。讲每次我祷告，我摇动你的手，祈祷是摇动上帝的手，这是长老教会神学来通。祈祷是上帝摇动我的手，还是我摇动上帝的手？迄民间宗教呢？祈祷是，咱来看，头拄我无请咱的长老
林头都迄首诗，我今仔日准备要讲迄首诗。阮若所求合理之意，愿你应允献出慈悲。陆先春的歌，的诗歌。阮若所求合理之意，愿你应允献出慈悲。咱毋通袂记你耶稣基督去克西马尼园的祈祷，主的祈祷。主我知，头前这条路是死亡的路。艰苦的路、流血的路，我无爱。耶稣嘛真清楚表明，我无爱。不过耶稣安继续祈祷，不过是照主你的所爱，不是照我的所爱。愿你的旨意成就。这爱教育啊！我有听到更较含的吼，像我头咧讲神召会。有一个牧师后来离开神召会，伫韩国，中央传福音教派赵永基第4度空间迄本册，伊安怎教呢？伊讲吼，你祈祷的时候，爱抱一种心情，什么心情？你着甲上帝求就对。啊，上帝若无要互你，你着求到伊要互你为止。伊若无互你，你莫放伊煞。安尼是上帝是上帝，还是你是上帝？你咧当做上帝呢？你家己当做上帝，你敢知影迄是上帝要互你的？你敢知？我赵永基这款祈祷，实在是害死人。我头一个女朋友。大学同班，分开的时大2，大1做伙，大2分开。两个做伙到两个安尼一直这款情形分开，一直到大4分开。我家己迄个时阵有一个习惯，就是拜1为啥祈祷，拜2为啥祈祷，拜4为啥祈祷，较袂晓乌白祈祷安尼，固定有一项代志祈祷，安尼我较固定。拜1到拜5，拜4吼，我。讲出我一个心内秘密，我迄阵就想讲，求上帝安尼帮助我吼，想出我一个信仰好歹势啦，上帝我较水查某囡仔啦，若主你肯吼，愿你答应，若无我嘛是接受啦，安尼祈祷，我每礼拜4拢爱祈祷。我分开了后，我安尼记得，我就咧想，我甲原来迄个女朋友，阮两个人做伙吼，我后半这时间哦，我看我毋免安尼四界走。第一，伊飞机速度，第二，伊甲我的文化差别足大，我莫讲迄内容。第三，伊大概伫女生宿舍迄边的风评也无介好，所以即寡基督徒的姊妹拢甲反对张德霖，你若甲某物人做伙，我就毋是你的姊妹。我想，哪会安尼？因为尾仔有可能甲代志用要死灰复燃，开始有人安尼甲我讲，我想这是提醒。无甲伊也无关系啊，但是伊徛伫姊妹立场讲，你毋通，伊伫阮遐的迄风评非常无好。我讲。好佳哉，我毋得带一个牧师囝，无像我安尼4个数，我一年哦接200外讲呢。你若一个普通的人吼，毋是基督徒的家庭做者讲，敢真正着爱走到即款程度？敢着甲安尼？甚至讲你常常想走去对时拢咧创啥？好佳哉，阮主会着恁的指挥啊，伊知影我咧创啊。我若讲像我第一，迄个该分开第2个时，还搁咧祈祷讲，主啊，你知影阮两个会分开，你无所不知嘛，所以你知影阮两个分开。毋过你知影阮两个分开，你知影起头仔要互阮两个做伙，我感觉互我足痛苦，逐工见面啊。即马想起来，感谢上帝，无互阮两个做伙。
啊，所以是我迄个时阵的祈祷对，还是即摆感谢祈祷对？我迄阵感谢，我迄阵祈祷毋对呢。你敢知？你即摆感谢你的祈祷，讲上帝，我要爱即个物件，敢对？敢对？你一直写过讲，迄是我所爱，但是徛伫基督徒生活，徛伫长的徛伫上帝旨意长的历史来看，敢是上帝所爱？啊，赵永基刚刚讲迄款话，讲你做你家祈祷，求甲伊互你为止。啊，我讲迄啦，求甲伊真正互我真正惨啊！我最后做一个结论啦，吼。第一，圣神是三位上帝本身是圣神上帝，毋是单单一种规律，这第一点。第二，圣神的恩赐是圣神，圣灵随己意分给众人，要教会得到帮助，毋是掠人做中心，是用教会做中心，是用上帝圣会做中心。人要有啥物款的恩赐？迄是圣神无相像的赏赐，圣灵随己意分给众人。互你这个人较好讲话，互迄个人较好祈祷，互迄个人较好探访，互迄个人较好弹琴，互迄个人较好安怎？这是圣神家己照伊的意思分予众人，毋是你讲哦，我要讲方言就讲方言，我要要用啥就用啥安尼，伫咧甲上帝决定啦，你咧决定上帝呢？哦，迄我是感觉是真毋对的行为啦，吼。啊，第二，哥林多前书12章28节，上帝伫教会所设立的，第一是使徒，第二是先知，第三是教师，过来是行义灵的，过来是得到恩赐医病帮助人的，治理师的，讲方言的。这段话讲方言摆伫对，上尾啊，保罗的批是啥？要紧的无咧追求啦，咧追求上尾啊！啊，嘛足奇怪，我无否认你要追求方言是你的代志，哦，啊你毋通来搅乱阮的教会，哦。保罗讲将哥林多教会讲有圣神恩赐列来，讲方言恩赐摆伫上尾啊，哦，会晓治理师、做长老、做执事，帮助别人，哦，这恩赐是帮助教会、帮助别人，毋是伫遐偏捧家己的。这是这个保罗的教示。好，我就简单讲到这个所在。针对我所讲，我会回答咱的问题。我针对我今日所讲的，有甚款的问题要问问？那无我就叫大家人列出来问题来讲啊，有无？对，你看这。你我大兄咧，唔敢。我请教者哈，唔敢。就是圣神哈，拢无所不会啦吼。最近拢咧灵恩运动啊是安那内底吼，拢有足侪圣神医病啦，医病的事情、医病的代志吼。这到底吼，照牧师你的看法？这医病甲医治吼，当然内底我哪有一寡医治的问题，这就是讲有真济医治真正会成，这照咱安尼圣神伫即个世代，咱的看法甲回应到底毋知是安那？我拄昨，阮翻译圣经到即摆虽然翻译了，毋过阮已经咧为要搁再版的时阵做准备。所以有一寡可能会当搁修正的，我就搁咧处理啊。昨做伙时，这是个经验啦，我讲互大家听啦吼。咱阮一个同工蔡明伟，伊一个小弟伫咱台中做学生中心，做学生工作，蔡啥物？蔡，伊一个小弟伫咱台中做学生工作，我咧听讲有来咱遮讲道啊，无要紧，我讲伊就好啦吼。
蔡明伊读新约，啊，希腊文真好，啊，圣经讲要甲栽培做明仔载的主要的一寡，包括帮助其他的圣经讲话的圣经翻译者吼。啊，蔡明伟昨咧甲我分享这样代志，我毋捌看过，毋捌听过讲祈祷啊，互病好。啊，若破病，我想通过主流教会，大概拢通过病院，譬如讲咱较早通过兰医生、马街吼，也是讲新楼，通过即款的药啊的医治，啊，这嘛上帝的工课啊。迄上帝创造的，通过上帝创造的物件，互咱身体得到帮助，包括护理，互咱得到帮助，这嘛是拢真好的文书啊！哦，这主流教会是安尼想。不过我昨是听蔡明伟伊家己做一个见证，啊，互大家做参考吼。伊讲因教会一个姊妹，毋知什么病引起多重器官衰竭，众医生嘛最好啊。啊，请牧师去做最后祈祷，讲祈祷煞，所有指数回升。我毋知要怎解释，我毋知护理人员要怎解释。啊，伊讲，伫伊一生最近伊拄到这一摆，啊，伊咧讲，毋是咧偏颇伊家己，嘛毋是咧讲伊后摆一定会过安尼，但是伊真正有经验到即款的代志。啊，这我敢会当用即款的来分享。啊，我想，这蔡明伟若用即个做分享真好，啊，若用即个来咧偏颇伊家己，迄就毋对啊。这是圣神所做的工哦，毋是医治做的工哦。迄一寡迄灵魂派的人哦，我感觉吼有一项足无好的物件，就是哦，遐带头的人哦。足紧就家己安尼，家塞甲讲好，啊，伊毋知偌伟大，拄偌伟大，包括赵永基嘛是安尼啊。哦，啊，咱遮某一个台北一间圣道会，啊，大间的牧师姓张，哦，迄嘛乒乓家己乒乓到啥程度呢？你毋通叫我牧师啦，我是使徒呢。啥物做使徒？使徒是伫耶稣的时阵对亲眼看到耶稣，亲耳孔听到耶稣，耶稣讲话，对伊的人，迄叫做使徒啊。这个共同的定义。啊，你今仔日讲你是使徒，迄是要讲恁拢比我较低啦，安尼尔啦。恁拢袂晓，我会晓啦。啊，这灵魂运动的人，常常拢会犯这种毛病，骄傲。啊，我毋知影，你若讲你会晓讲方言，恁这方面，我毋知讲伊的名好毋好。若有困扰的人吼，我建议恁找张宗良牧师，我相信恁捌伊。吼，其他的人我毋敢介绍，但是你问伊讲方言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我相信这个人，啊，这个人嘛袂偏帮伊家己，哦，啊，伊讲伊捌有迄款的经验，啊，恁来问伊。好无？啊，这无因为讲我毋捌的代志，我较无法度。OK， 啊，若无我就要来应答大家问题吼。咱中间真侪问题咧问讲，差不多相像啦吼。问讲圣神的感动有啥物现象啦？要安怎定义圣神咧引传咱做工啦？啊，要安怎知是圣神咧甲你讲话，还是邪神咧甲你讲话？我通过John Wesley 吼，一段话吼。
这是创办卫理公会的牧师John Wesley 啊。威斯利其实伊本身是圣公会的牧师，伊后来伊的卫理公会离开圣公会独立出来，迄时咧自然渐渐一直无和谐。因为对卫理公会迄款安尼足强调仪式迄款的情形卫理公会军队者袂爱，尾就分开不过。讲这款卫理公会基督徒我倒是蛮欣赏的由于 Crosby 写足侪诗歌，咱的圣诗嘛足侪 Crosby， 目睭青眉活到90几岁伊写的诗歌拢有够好伊讲要安怎明白上帝旨意，要知影迄是圣神的感动。伊讲4大原则，第一有下圣经无？圣经甲你讲杀人好，还是毋通杀人？有下教会传统无？那张老总我就要问迄个讲我毋是牧师呢，我是使徒呢，迄款心态我讲，伫张老总是上爱强调一项，唯独上帝的主权独是上帝主权，唯独上帝的荣耀。独是上帝荣光，你要抢上帝荣光的这项代志安尼，你做了安尼袂歹。我毋敢讲伊做了无好，有几项代志啥做了袂歹。你就讲恁安尼毋通叫我牧师我是使徒，迄都咧乒乓家己嘛。咱刚好下咱的传统，像我头拄仔咧讲的，你迄个，阮若所求合理之意。愿你应允，显出慈悲。愿一切是伫主你所疼痛的下面所发生的，毋是照我的意思，是照你的意思。愿上帝旨意得着正。这是咱的传统理性。我记头拄迄个例就好嘛。圣餐甲你讲用伊的屎甲伊的肉，你敢真正参加落？上帝敢无互咱理性？不真正嘛有一群人去咧参加。经验，初代教会是安怎拄到遐尼大的威胁？迄罗马政府是招袂基督徒呢？主后63年，尼罗王，迄是将基督徒钉到迄伫石架顶，身躯破油放火烧呢？讲三暝，迄条路变做袂花的垃圾安尼呢？安尼嘛，不断有人伫个别人讲，你讲该撒是主，还是耶稣是主？伊讲耶稣是主，继续安尼。遐人遐好胆，因为亲自经验着耶稣基督的高压，高压的主甲伊三甲伫地，有气力，通互伊抵挡迄种的艰苦。这种的经验，高压的主甲我三甲伫地，互因甲面对迄款的。苦难这John Wesley咧讲的我会当做真好的参考啦，会当做真好的参考。我真爱用这个，我家己咧辅导学生囡仔，我嘛，比如讲，上帝到底是要我住北部，还要住南部？我讲迄我毋知，迄着爱伫你的情境中间你的需要，甲你将来要迄落。你将你这个代志交伫上帝遐，看几样药。有人就讲，我要应验，应验，咱就看几项代志啦。有个人应验个黑白显圣经，显了讲手比咧，讲委屈就是，毋通安尼做有人想要自杀，讲主啊，敢通显去讲，要做会紧去。你知影讲我讲啥笑话无？讲有人想要自杀啦，讲问上帝讲，我敢通自杀？怎啊显为比咧？耶稣对犹太讲，要做会紧去安尼啦。毋通将迄个欠算啦、米糕物件下入来伫咱的信仰的行为中间啦。迄其实咧跋杯啦。咱今日无跋杯的代志，嘛无乌灵，嘛无土面，咱要安怎处理？我想这个，我是留予咱一个真好的传统。我感觉伊
单提出这4点，我感觉就不得了了。这4点不得了，这是我的回答。有一个我感觉问这个问题非常好讲如何譬如三一上帝啦上符合圣经原则，嘛是我上满意的譬如啦好来。咱经文等于家己找啦哥林多前书12章第3节，讲若无圣神的帮助，咱无人会当告别耶稣基督是主。这就连起来。咱每一个人要洗礼时，讲我相信耶稣基督是我的主，是我将我的一生交伫伊的手里。你安尼告别的时，迄就圣神的帮助啦。这段圣经真清楚甲咱讲，哥林多前书12章第3节，若毋是圣神的感动，无人会当告别，没有人可以告白耶稣基督是主。因为是安那，迄个时阵哥林多教会流行一阵讲方言的文书，讲方言啦。结果讲方言，有人翻出来讲，有人讲啥物呢？讲耶稣基督是可咒诅的，通咒诅的。保罗哪写这句话啊？我袂乱讲。迄毋是咧讲方言，迄叫乱讲啊！所有个别耶稣是主的人，拢是圣神伫伊心中做工，伊才会安尼讲，伊才会个别伊信仰。好来，过来，路加这段圣经真了紧过来，路加第10章29节。除了子和子所愿意指示的，除了囝、圣囝，甲圣囝所愿意支持的，没有人知道父是谁。这卡巴20世纪足伟大神学家非常喜这段圣经节。基督教会咧认捌的圣帝上帝，是通过耶稣所认捌的上帝。这对出来经文来，路加第10章29节。头段迄段是。林前12章第3节。当然啦，你可能会听到一寡其他的解说，有诶嘛袂解歹啦。比如讲，这足普遍的有人讲，亲像水啦，冰啦，蒸汽啦，其实拢共一个物件嘛，伫无相像状态呈现。这个每一个程度有讲到迄个真理啊。不过你讲创造的是迄上帝神都。参与伫创造，同时存在伊就解释袂着啦。不过会当办法，咱了解就是讲，咱就讲这是共一个物件，毋过伫无共的形态出现啦。有当是冰角，有当是水蒸气，有当是水，嘛是有帮助啦。也是可以帮助啦。有个人咧甲问讲，上帝，咱照上帝形象做做的。上帝毋就亲像人安尼，毋是迄是咱的翻译啊，迄翻做形象迄个形象的意思是庄严、仁慈、智慧、正直，会当代替上帝来管理这个世间。迄形象是咱家己想做人的样式，人的款式。原文的意思毋是迄个意思。我去编作一个释义的册，拢讲是上帝迄内在的极致。上帝咧创造人的时，是创造这款的人。看作是好的人，这是上帝形象的意思。过来，
主就是那灵哈。这个问题是安怎讲？哦，圣灵是何时生出来的？这应该讲在创世纪第1章20节就出现了啦，哦。林后3章17节，神是灵，就是特别指圣灵吗？这段圣经哦，差不多很多的注解哈都不这么认为，一认为哥林多后书3章17节是咧讲三位一体的上帝，迄个主是咧指创造者上帝，圣子耶稣甲圣神的关系是安怎会翻做安尼？因为伊头前的原文拢有加的，是咧指特定的，毋是。所以神是灵安尼翻出来哦，你照中文了解，你无啥理解。伊就是耶稣上帝就是圣神，你讲三位一体啦。说主就是那灵，他前面都有加的，所以这句我去查，迄个是安尼意思哈。邪灵是怎么来的？圣经是无甲咱讲邪灵是怎么来的。犹太人的传统当然有啦，包括伫彼得的背信内面嘛有啦，就讲上帝创造人，创造天使，毋是讲上帝甲邪灵人伫遮安尼无共啊。这是圣经的观点，咱的观点。这变二元论呀，这变二元论，就是写神甲上帝平权，毋是安尼。安尼讲，你讲上帝创造人，上帝创造天使，天使对落的天使。对落天使变成邪灵，伫咧影响人，这是犹太传说，咱用这个来讲是会使，你讲上帝哪无要甲阻止，恶想哪无要甲阻止，我嘛毋知，上帝哪无热天伊放莫遐济，我真正我毋知，因为阮的孙放一定着定了1万足大万呢，看到足毋甘呢，即摆才会当体会到做阿公的心情。上帝为什么让这些罪恶的势力存在？上帝为什么让罗西亚去打这哪一个国家？乌克兰。上帝应该知啊，上帝唔知啊，就唔是无所不知啊。上帝哪无甲阻止？有真侪代志，我袂当讲，我拢知影。我是人，我毋是上帝。但是我相信，上帝会鼓舞真侪良善的人，阻止这邪恶的势力。你讲上帝创造天使，天使对了，安尼是上帝创造歹的物件伫天使内面少，包括人中间嘛有歹人啊，歹是安怎产生？这爱安尼讲啊，上帝创造人，互人有自由意志，自由意志是好的。毋过人用家己的自由意志去反抗上帝，迄个变做歹。我安尼讲毋知有清楚无？人用自己的自由意志去反抗上帝，那成为恶，对吧？罗西亚会当出兵，会使卖出兵，迄是伊的自由啊！伊就用伊的自由去欺负别人啊！迄变做歹啊！对历史安尼看起来，上帝袂放这人煞，袂放这人煞。我一直是安尼相信啦。大概是这个问题啦，吼。我看卖咧。安尼。
简单甲大家答复，毋知抑阁有其他问题无？嘿，这里，请坐，唔该。老师，你拄仔讲迄个啥物？中国吼，古早宗教啊，将迄个圣神翻译做风。嘿嘿嘿。啊，牧师是认为安尼翻译无适当。大部分的圣经注解学者拢认为翻做风无好。毋过吼，咱看迄个约翰福音第2章吼，迄个尼哥底母去找主耶稣，啊尾伊甲伊解释是讲，圣神敢若风啊，风安怎吹就安尼，啊佮落伊去解释迄个啥，就是那个妇人呐，就是那个撒玛利亚妇人，伊去甲伊讲，圣神亲像灵，就是说，这两个很相对。风，对，伊甲尼哥底母讲，圣神亲像风，啊，甲迄个撒玛利亚妇人讲，这是一个灵。那我觉得那两个是相对。那风，风我们无看袂到，毋过感受会到。OK， 哇，这歌手，最近一个犹太学者吼。将创世纪第1章第2节吼，甲本文就甲翻。本文其实是讲上帝的神吼，参与伫创造，是迄个像阮即本就翻做上帝的神。伊超工翻做上帝的风，因为伊特要拍破迄个基督教的即个圣神的即个崇拜。有迄款的倾向你伫即几位，我同意翻做风无要紧，甚至阮咧翻译的是伫边仔买字，我嘛会使翻做风。毋过其他一个所在，拢毋是咧。你譬如讲，足道上尾句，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的相通。你讲风的相通，这都迄个所在咧翻做风袂无好咧。这可能爱看 case by case 啦。伫迄个所在，若下骹注解甲你注讲，有哪会使安尼翻译的是，迄是阮考虑过讲安尼可以啊。毋过这犹太教的人是超工要翻做风，甲恁圣神的教义甲恁污掉了。迄个居心就足歹。安尼了解啦好，抑阁有无？今日是无采用补上班啦，回答是毋是干那迄个比如？因为我捌看一本册吼，伊比如足侪项的，结果我看拢无，所以我毋知影牧师用对一个比如，会较会互迄个圣经的读者较明白。伊几来例啦，你牧师拄仔讲的迄个冰啊、气体啊，是迄个伊其中的一项。然后他迄个作者伊甲你讲，这个比如足侪人讲啦，足侪人讲，我是感觉嘛是袂歹啦。伊个作者伊甲你讲，伊对这个比如伊无介意。无合。无介，佮讲几来项，几来项我佮看无，所以我才会问这个问题。不过我上起头，我甲恁介绍迄个经文，迄个圣经甲你讲，就是讲。若无圣神的帮衬，咱无法度告别耶稣基督是主。若无耶稣基督，咱无法度认捌天父。这种圣经的经文啊，我圣经头拢互恁啊。这个我毋知伊要安怎指啊。头拄我嘛有讲，头拄迄个要安怎讲创造的是圣神嘛，参与伫创造。圣父甲圣神同时迄个同时出现，迄个现象要安怎解释？我是讲，迄个例吼。会当解说讲，其实伊的本质是相像啦，拢是神迄个赞助啦。安尼还阁有问题无？无要紧。若无我就将时间袂，咱来做一个祈祷来结束啦吼。主上帝，阮伫你的面前，阮来告别，阮是人，
阮是有限的人，阮伫有限的时间，伫有限的文化，伫有限的语言中间成长大汉。阮济真正阮毋知，总是阮知，你通过耶稣基督，将救恩赏赐予阮中间每一个人，也通过圣神的同在，阮得到保护、照顾、安慰、甲鼓舞。阮为着这个伫你面前献上感谢。阮今日感谢你引带阮一段时间，伫这段时间中间，阮讨论济，愿你保守、看顾、帮助阮继续探讨。阮捌你哪来哪亲，要倒转的路，也恳求你带领阮一路平安。愿阮伫主你内面，不时经验到你的慈悲甲疼痛。阮伫你面前安尼祈祷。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听多谢牧师哈，今天4点半了哈，哦，今天加课哈，免费的，好。牧师，咱头拄仔你有讲到，第2点那个辩护者哈，辩护者，你是讲到基督是咱上好的辩护者这个圣神的，嘛是圣神伫灭世的时阵，咪审判的时阵，咪替咱辩护意思嘛？安尼我讲了无清楚，我知影你的意思，就是讲到伫末世时审判时，耶稣。迄个耶稣称做辩护者，应该是安尼讲，耶稣通过圣神称做辩护者，互咱知，互迄个这样代志产生，就是讲，咱已经通过耶稣基督的血来得这清气。我讲了口误吼，就是讲，耶稣通过圣神，互咱知影，辩护者是基督永远在替咱救。安尼较清楚，对，通过信息。我若去无毋对，是用一个不定词。宝宝才40-50块啦。咱若做伙买，我是也是讲我教会买送礼物，我感觉有当送这比有当送较好呢。陈南州牧师写，南州兄南州牧师捌来咱遮讲道过伊非常好这咱总会出版的，总会出版安尼宝宝论祈祷、论圣经、论圣神安尼。几啊本安尼宝一本，对咱的家庭一寡基本的人物非常好，有一系列，我在想，今仔日来我先刷互大家看这咱台中都有教会公布的主网嘛，咱会使去遐大家订，来订。今天很高兴庄弟兄来到我们当中，今天比较深一点了哈，你自己听了可以吗？还可以哈，就是突然从这个刚认识上帝，然后就又认识圣灵，圣灵就是我们祷告的时候，他会来感动我们、引导我们然后让我们知道怎么讲出祷告的话，跟神沟通，那你就是。越是祷告，越是可以体会啦，你如果有机会，就是每个礼拜天到教会来，明天我们教会就是9点半有聚会就是跟我们一起做礼拜，就会一直的那个追求这样。你现在有固定去哪个教会？没有，还没嘛欢迎你，